你敢相信它是雷克萨斯吗？你敢相信它是丰田车吗？传说中的雷克萨斯啊，变速箱坏了，能坏到什么状态啊？你绝对想不到。这个客户呢是2个月以前联系的我，刚开始呢是顿挫，我想的是由于他长时间没换油了，油品啊出了问题，寻思约着过来换个油，顺便呢帮他检查一下。然后客户工作忙没时间，然后头2天他跟我说出现了异响。我就叫他不要开了，赶紧过来检查。然后呢，由于工作原因啊，还不得不用车，直到现在，直接开不了了。然后拆开油底壳，发现啊，这吸铁石上面吸满了碎屑，看到吗？全都是打碎的痕迹，小颗粒，还有弹珠。看看这个齿轮，全部打碎掉了啊！看这家更厉害。再看这个行星架。看这啃的，轴承啊，弹珠全飞出去了，轴承直接就散架子了，把这铝啊也都给干碎了，看到了吗？这颗粒全都掉出来了。然后他俩是这么着工作的，飞出来的颗粒又搅到了这个齿里面，啊，这齿全撸完了，看到了吗？这面直接撸平了。然后这个齿轮也是一样。然后这些碎屑呢，又通过油的循环搅到了阀体里面，把阀体的油路啊全都堵死了，是吧？直接卡死了，然后就导致了里面的离合器片烧掉了，钢片都已经烧变色了，看到了吗？5颜6色的，这组也是一样，这家伙烧黢黑呀。其实响的主要原因呢是这小子是通病。看到了吗？它这个轴承呢是铁的，然后底下这个底座呢是铝的，时间长了啊，底座就会有磨损，磨损了之后它就会往下塌，凹陷下去。然后呢，这轴承它俩工作的时候就出现了咣亮，一咣呢，里面整个量的工作间隙就不对了，就会导致里面弹珠飞出来，飞出来呢就通过油循环搅到各个齿轮里面，齿轮还得相互咬，然后直接就把齿轮跟齿轮直接就咬碎掉了。这也就是说，为什么要换油，为什么要保养？不光是要把油换掉，里面杂质换出来，还可以检查一下子变速箱里面的磨损工况。如果发现的及时，处理的早，也不至于坏的这么严重。里面啊，基本上全都报废了。那现在网上不是都在说，变速箱可以免维护，不用换油吗？是，不换油也可以，只要你不怕修，不怕干报废，不换油也行。